这是一款信射的真空吸尘器，型号是 D5，电压是22伏的。现在的情况是，打开开始按钮以及充电都是正常的，但是续航时间太短了，也就是使用久了之后，电池的容量不行了。我们看一下如何拆解开以及更换一下它的电池组。在拆解之前，一定要测试一下它的吸尘功能以及充电功能是正常的，然后才能够进行更换。它的锂电池组在底座的位置，上面有2颗明显的固定螺丝，我们需要将它拆解掉。然后后侧的外壳有一个小的卡扣，需要将刀片插入之后，用撬棒轻轻的给撬开。拆掉这个小的外壳之后，它的里面也有2颗固定螺丝，需要将它们依次拆解掉。然后就是将底部的这个外壳给它打开，也是卡扣进行固定的，用撬棒轻轻的撬一下就可以将它拆解开。打开之后就可以看到它锂电池组的部分，上面有3个排线，都给它拔插掉，然后整个锂电源就能够取下来。它这个板子集成了充放电保护功能以及吸尘器的控制功能。测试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值情况，可以看到内堵值在41毫左右，电压还是比较均衡的。这样的内堵值比正常情况下大了4倍多，所以说它的容量也降低了很多，需要进行更换。这款的充放电保护板没有断电保护功能，可以直接将上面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给它剪断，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直接从电芯上给它拆解掉，之后整个电路板的部分就能够从外壳上取下来。取下来的电路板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剪短，后续还需要使用。其余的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需要用电烙铁加热之后将它们给清除掉。同时焊孔中的旧焊锡也需要用吸器将它们给吸除掉，便于后续的直接安装。处理好充放电保护板之后，接着处理电池组。我们需要组装一个新的电池组，找来旧的电池组，按照原来电池组主镍片的距离以及形状进行剪切。这5个主镍片使用的是 0.2 毫米厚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再捡取一些 0.5 毫米厚5毫米宽的镀镍钢片作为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使用。之后就是将刚才捡取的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也就是比较窄的这一个，焊接到主镍片中间的位置，一定要将它们焊接牢固，这是后续安装电池组的时候使用。然后就需要找来6枚匹配好容量和内堵值的新动力电芯，在电芯的正极贴上轻颗纸，增加绝缘能力。这里使用的是国产大品牌2500毫安时容量10C 放电倍率的。将准备好的电芯按照原来电芯电极的方向放置到电池支架上，每个电芯的电极方向会做一下翻转，便于后续的串联连接。然后用胶带将它固定到电池支架上。之后先将电池组总正极的连接镍片焊接上，然后按照原来旧电池组连接的方式，对这6枚电芯进行一个6串的连接。不熟练的话，可以在拆解之前做下拍照记录。之后将中间电压检测镍片向内弯折一下，安装保护板。保护板一侧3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一侧是2个的，所以说直接安装上就可以。也可以看一下保护板上的总正负极与电池组总正负极进行对应，也能够正确的安装。装好保护板之后，先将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用电烙铁加焊锡将它牢牢地焊接在保护板的焊孔中，之后用剪刀将多余长度的连接镍片给它剪短。如果说使用金属剪刀的话，一定要避免引起短路的现象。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剪短之后，直接焊接到预留的保护板上那段镍片上，用点焊机点焊就可以。焊接完成之后，这个锂电源就制作完成了，将它重新装回吸尘器，插上3个排线。这时点击开始按钮，发现能够正常的运行，开机没有问题。之后需要给它接上充电器，充电电压设定到25伏，然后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充电电流。可以看到充电指示灯已经正常的闪烁了。再看一下多功能表，充电电流 0.9 安左右，没有问题。这样就更换完成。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我们就拜拜喽。这是一款信射的真空吸尘器，型号是 D5，电压是22伏的。现在的情况是，打开开始按钮以及充电都是正常的，但是续航时间太短了，也就是使用久了之后，电池的容量不行了。我们看一下如何拆解开以及更换一下它的电池组。在拆解之前，一定要测试一下它的吸尘功能以及充电功能是正常的，然后才能够进行更换。它的锂电池组在底座的位置，上面有2颗明显的固定螺丝，我们需要将它拆解掉。
然后后侧的外壳有一个小的卡扣，需要将刀片插入之后，用撬棒轻轻的给撬开。拆掉这个小的外壳之后，它的里面也有2颗固定螺丝，需要将它们依次拆解掉。然后就是将底部的这个外壳给它打开，也是卡扣进行固定的，用撬棒轻轻的撬一下就可以将它拆解开。打开之后就可以看到它锂电池堵的部分上面有3个排线，都给它拔插掉，然后整个锂电源就能够取下来。它这个板子集成了充放电保护功能以及吸尘器的控制功能。测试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值情况，可以看到内堵值在41毫左右，电压还是比较均衡的。这样的内堵值比正常情况下大了4倍多，所以说它的容量也降低了很多，需要进行更换。这款的充放电保护板没有断电保护功能，可以直接将上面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给它剪断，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直接从电芯上给它拆解掉，之后整个电路板的部分就能够从外壳上取下来。取下来的电路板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剪短，后续还需要使用。其余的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需要用电烙铁加热之后将它们给清除掉，同时焊孔中的旧焊锡也需要用吸器将它们给吸除掉，便于后续的直接安装。处理好充放电保护板之后，接着处理电池堵。我们需要组装一个新的电池堵，找来旧的电池堵，按照原来电池堵主镍片的距离以及形状进行剪切。这5个主镍片使用的是 0.2 毫米厚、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再剪取一些 0.5 毫米厚、5毫米宽的镀镍钢片作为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使用。之后就是将刚才剪取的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也就是比较窄的这一个，焊接到主镍片中间的位置，一定要将它们焊接牢固，这是后续安装电池堵的时候使用。然后就需要找来6枚匹配好容量和内堵值的新动力电芯，在电芯的正极贴上轻颗纸，增加绝缘能力。这里使用的是国产大品牌2500毫安时容量10C 放电倍率的。将准备好的电芯按照原来电芯电极的方向放置到电池支架上，每个电芯的电极方向会做一下翻转，便于后续的串联连接。然后用胶带将它固定到电池支架上。之后先将电池堵总正极的连接镍片焊接上，然后按照原来旧电池堵连接的方式，对这6枚电芯进行一个6串的连接。不熟练的话，可以在拆解之前做下拍照记录。之后将中间电压检测镍片向内弯折一下，安装保护板。保护板一侧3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一侧是2个的，所以说直接安装上就可以。也可以看一下保护板上的总正负极与电池堵总正负极进行对应，也能够正确的安装。装好保护板之后，先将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用电烙铁加焊锡将它牢牢的焊接在保护板的焊孔中。之后用剪刀将多余长度的连接镍片给它剪短。如果说使用金属剪刀的话，一定要避免引起短路的现象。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剪短之后，直接焊接到预留的保护板上那段镍片上，用点焊机点焊就可以。焊接完成之后，这个锂电源就制作完成了，将它重新装回吸尘器，插上3个排线。这时点击开始按钮，发现能够正常的运行，开机没有问题。之后需要给它接上充电器，充电电压设定到25伏，然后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充电电流。可以看到充电指示灯已经正常的闪烁了。再看一下多功能表，充电电流 0.9 安左右，没有问题。这样就更换完成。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我们就拜拜喽。这是一款信社的真空吸尘器，型号是 D5，电压是22伏的。现在的情况是打开开始按钮以及充电都是正常的，但是续航时间太短了，也就是使用久了之后电池的容量不行了。我们看一下如何拆解开以及更换一下它的电池堵。在拆解之前一定要测试一下它的吸尘功能以及充电功能是正常的，然后才能够进行更换。它的锂电池堵在底座的位置，上面有2颗明显的固定螺丝，我们需要将它拆解掉。然后后侧的外壳有一个小的卡扣，需要将刀片插入之后，用撬棒轻轻的给撬开。拆掉这个小的外壳之后，它的里面也有2颗固定螺丝，需要将它们依次拆解掉。然后就是将底部的这个外壳给它打开，也是卡扣进行固定的，用撬棒轻轻的撬一下就可以将它拆解开。打开之后就可以看到它锂电池堵的部分上面有3个排线，都给它拔插掉，然后整个锂电源就能够取下来。
它这个板子集成了充放电保护功能以及吸尘器的控制功能。测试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值情况，可以看到内堵值在41毫左右，电压还是比较均衡的。这样的内堵值比正常情况下大了4倍多，所以说它的容量也降低了很多，需要进行更换。这款的充放电保护板没有断电保护功能，可以直接将上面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给它剪断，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直接从电芯上给它拆解掉，之后整个电路板的部分就能够从外壳上取下来。取下来的电路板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剪短，后续还需要使用。其余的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需要用电烙铁加热之后将它们给清除掉，同时焊孔中的旧焊锡也需要用吸器将它们给吸除掉，便于后续的直接安装。处理好充放电保护板之后，接着处理电池堵。我们需要组装一个新的电池堵，找来旧的电池堵，按照原来电池堵主镍片的距离以及形状进行剪切。这5个主镍片使用的是 0.2 毫米厚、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再捡取一些 0.5 毫米厚、5毫米宽的镀镍钢片作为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使用。之后就是将刚才捡取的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也就是比较窄的这一个，焊接到主镍片中间的位置，一定要将它们焊接牢固，这是后续安装电池堵的时候使用。然后就需要找来6枚匹配好容量和内堵值的新动力电芯，在电芯的正极贴上轻颗纸，增加绝缘能力。这里使用的是国产大品牌2500毫安时容量10C 放电倍率的。将准备好的电芯按照原来电芯电极的方向放置到电池支架上，每个电芯的电极方向会做一下翻转，便于后续的串联连接。然后用胶带将它固定到电池支架上。之后先将电池堵总正极的连接镍片焊接上，然后按照原来旧电池堵连接的方式，对这6枚电芯进行一个6串的连接。不熟练的话，可以在拆解之前做下拍照记录。之后将中间电压检测镍片向内弯折一下，安装保护板。保护板一侧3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一侧是2个的，所以说直接安装上就可以。也可以看一下保护板上的总正负极与电池堵总正负极进行对应，也能够正确的安装。装好保护板之后，先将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用电烙铁加焊锡将它牢牢地焊接在保护板的焊孔中，之后用剪刀将多余长度的连接镍片给它剪短。如果说使用金属剪刀的话，一定要避免引起短路的现象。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剪短之后，直接焊接到预留的保护板上那段镍片上，用点焊机点焊就可以。焊接完成之后，这个锂电源就制作完成了，将它重新装回吸尘器，插上3个排线。这时点击开始按钮，发现能够正常的运行，开机没有问题。之后需要给它接上充电器，充电电压设定到25伏，然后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充电电流。可以看到充电指示灯已经正常的闪烁了。再看一下多功能表，充电电流 0.9 瓦左右，没有问题。这样就更换完成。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我们就拜拜喽。这是一款信射的真空吸尘器，型号是 D5， 电压是22伏的。现在的情况是打开开始按钮以及充电都是正常的，但是续航时间太短了，也就是使用久了之后电池的容量不行了。我们看一下如何拆解开以及更换一下它的电池堵。在拆解之前一定要测试一下它的吸尘功能以及充电功能是正常的，然后才能够进行更换。它的锂电池堵在底座的位置，上面有2颗明显的固定螺丝，我们需要将它拆解掉。然后后侧的外壳有一个小的卡扣，需要将刀片插入之后，用撬棒轻轻的给撬开。拆掉这个小的外壳之后，它的里面也有2颗固定螺丝，需要将它们依次拆解掉。然后就是将底部的这个外壳给它打开，也是卡扣进行固定的，用撬棒轻轻的撬一下就可以将它拆解开。打开之后就可以看到它锂电池堵的部分，上面有3个排线，都给它拔插掉，然后整个锂电源就能够取下来。它这个板子集成了充放电保护功能以及吸尘器的控制功能。测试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值情况，可以看到内堵值在41毫左右，电压还是比较均衡的。这样的内堵值比正常情况下大了4倍多，所以说它的容量也降低了很多，需要进行更换。这款的充放电保护板没有断电保护功能，可以直接将上面5个中间电压检测镍片给它剪断，总正负极的连接镍片直接从电芯上给它拆解掉，之后
整个电路板的部分就能够从外壳上取下来。取下来的电路板懂正负极的连接镍片剪短，后续还需要使用。其余的5个中间电压检特镍片需要用电烙铁加热之后将它们给清除掉，同时焊孔中的旧焊锡也需要用吸器将它们给吸除掉，便于后续的直接安装。处理好充放电保护板之后，接着处理电池堵。我们需要堵装一个新的电池堵，找来旧的电池堵，按照原来电池堵主镍片的距离以及形状进行剪切。这5个主镍片使用的是 0.2 毫米厚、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再捡取一些 0.5 毫米厚、5毫米宽的镀镍钢片作为中间电压检特镍片使用。之后就是将刚才捡取的5个中间电压检特镍片，也就是比较窄的这一个，焊接到主镍片中间的位置，一定要将它们焊接牢固，这是后续安装电池堵的时候使用。然后就需要找来6枚匹配好容量和内堵值的新动力电芯，在电芯的正极贴上轻科纸，增加绝缘能力。这里使用的是国产大品牌2500毫安时容量10费放电倍率的。将准备好的电芯按照原来电芯电极的方向放置到电池支架上，每个电芯的电极方向会做一下翻转，便于后续的串联连接。然后用胶带将它固定到电池支架上。之后先将电池堵懂正极的连接镍片焊接上，然后按照原来旧电池堵连接的方式，对这6枚电芯进行一个6串的连接。不熟练的话，可以在拆解之前做一下拍照记录。之后将中间电压检特镍片向内弯折一下，安装保护板。保护板一侧3个中间电压检特镍片，一侧是2个的，所以说直接安装上就可以。也可以看一下保护板上的懂正负极与电池堵懂正负极进行对应，也能够正确的安装。装好保护板之后，先将5个中间电压检特镍片用电烙铁加焊锡将它牢牢地焊接在保护板的焊孔中。之后用剪刀将多余长度的连接镍片给它剪短。如果说使用金属剪刀的话，一定要避免引起短路的现象。懂正负极的连接镍片剪短之后，直接焊接到预留的保护板上那段镍片上，用点焊机点焊就可以。焊接完成之后，这个锂电源就制作完成了，将它重新装回吸尘器，插上3个排线。这时点击开始按钮，发现能够正常的运行，开机没有问题。之后需要给它接上充电器，充电电压设定到25伏，然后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充电电流。可以看到充电指示灯已经正常的闪烁了。再看一下多功能表，充电电流 0.9 安左右，没有问题。这样就更换完成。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我们就拜拜喽。